升降器的原理啊。湘江南折过花，人生风雨洪浪，多情总似我风流爱天下。人世很相逢，只今心有期盼，要我拍弹去醉眼万有烟霞。车窗老化千万别着急，这个专业的车窗润滑剂是所有 4S 店不会让你知道的秘密，因为只要把这个润滑剂均匀的喷在车窗的缝隙，等它溶解一会儿，就能消除卡顿和异响。10年的旧车也像新车一样顺畅，自己在家就能轻松做保养了。家里有车的赶紧备上吧。如果您的爱车车窗升降经常出现这种卡顿和异响，那你一定要将这条视频看完。这款老司机都在用的专业车窗润滑剂，你一定要试试。只要对准车窗胶条一喷一擦，就能轻松消除异响，升降也很顺畅，而且还能保养胶条防老化，一瓶可以用很久哦。很多人以为车窗升降卡顿是玻璃胶条老化了，然后傻傻的花700块去换个新的。其实啊，真没必要。快来试试这个专业的车窗润滑剂，不管是车窗升降缓慢，还是发出咯吱咯吱的异响，它都能轻松搞定。只要把它均匀的喷在车窗的缝隙，稍等1分钟，车窗立马顺畅如新。不光是车窗能用，车门、天窗、轮胎都能用，哪里卡顿就喷哪里，10年的老车也能像新车一样顺畅。千万不要把这个当做普通的润滑剂，这是车窗专用润滑剂，老司机都在用的爆款神器。赶紧把号称万能的润滑剂丢到垃圾桶。用在门窗摩托车链条的润滑剂，你敢用在几10万的爱车上吗？专业的才用的安全放心。这款专门针对车窗卡顿和异响，不仅可以润滑车窗轨道，让您升降自如，还可以保养软化胶条，消除异响。来，你来看，玻璃在升降的时候啊，阻力非常大，升到一半呢就升不上去了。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你去修理厂的话，一般都让你花几百 W 换电机或者换玻璃升降器，这钱啊花的实在是太冤枉了。车窗老化千万别着急，这个专业的车窗润滑剂是所有 4S 店不会让你知道的秘密，因为只要把这个润滑剂均匀的喷在车窗的缝隙，等它溶解一会儿，就能消除卡顿和异响。10年的旧车也像新车一样顺畅，不光是车窗能用，车门、天窗、轮胎都能用，既润滑了车窗，还养活了老化的胶条，不用出门，自己在家就能轻松做保养了。家里有车的赶紧备上吧。早知道这个车窗润滑剂这么好，我就不用花冤枉钱去4S 店换升降器和换胶条了。它是专门针对车窗的，可以有效解决车窗卡顿和异响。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对准胶条一喷一擦就行，轻轻松松就能解决车窗有卡顿和异响。别再去4S 店浪费钱了，自己在家用它也能解决。No other way.